好，大家来挑战，我们来介绍第二个字。哦，那这个字太多了哈，我们等一下就赶快删除。好，那这边都是我自己看，其实我们的字不止这么少了哈。那我们自己看的，我觉得是这样的想法。你如果不认为，你可以挑挑看，说，哎，上面哪一个字是你比较喜欢的写法啊？好，那因为太多了，我们直接删除，我觉得不好的哈。第一个，脖子不要卡在这里，卡在这里就不好看了哈。卡到脖子就不好看，先删掉。好，这个太低了，也不对啊。好，这个写法也卡在脖子哈。这个有比较好看一点，但是脖子还是太上去了哈。啊，这是脖子的方面。然后接下来勾的部分哈，勾的部分，我看还有比较丑哦，这个头太大了，不好看啊。这特殊写法啊，这个头太小也是比例上不好看。好，那比较特别的是这个横是什么横？哦，我觉得是中横比较好看，它写的是长横啊，我就把它淘汰掉。好啊，这个是特殊写法，它起得很有特色，这种也没有说不好哈，那只是如果以唐楷的标准的话，可能是不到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好看哦哈，看。等一下，我们刚好会讲到这方面的。如果写成这样，啊，这个要就在这样写是正确的。只是它差在说哈，我是觉得它这边应该再长一点。好，如果这边长一点，这边短一点，应该会更好看啊。像这种写法的造梦图会比较多，我们后面会讲到哈，最后的选择啊。好，那这个幅度不好看，这个。横太短了也不好看哈，然后这边一般看起来是应该左边比较长，右边短一点好看。那这边太长了哈，先删掉。好，我们删到画面可以的。好，这个勾往上勾比较不好看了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到底是要像类似往下勾或者是平勾，好，平勾或者是往上勾比较好。我直接跟大家讲，我在网络上看到很多有些比赛很写很好的老师，哦，他们还是往上勾啊，这就是我有看到，我是觉得哦，应该要拿出来讲哦，像这个勾你比较一下，是要往几点钟方向是比较好哦，这个几都其实都写得很好看的，就是勾的方向要注意一下。那这种写法的勾跟在乎的乎，好，我们找出字看来看一下，好，这边类似这些的讲法的了哈。你看它甚至会往下走，行书写法，你注意看说，哎，你看一下说，哎，是平勾比较好看，还是往上勾比较好看？哦，你会得一个结论，哦，因为我们这边有很多字，你就可以参考。哦，你看有这样的勾法跟这样的勾法，你会觉得哪一个比较好看？哦，结论是往这个方向往下走，或者是往九点方向这种九点多方向的这种勾的写法比较好看。那这个跟门字旁的勾不一样啦、啊、门的话就是角度上就是直接往我讲的话大概是十点半的方向走，但是这种常数去弯勾呢，你就应该要写平一点会比较好看，这是我们比较之后的结果啊。所以我们看，我尽量时间控制在5分钟，发现这其实我们主要是要讲结论就好了，所以小朋友如果你有听到这一个，那你觉得老师废话太多，你可以直接看后面的结果就好了啊、哦。英文中间可能会讲清楚一点，让大家知道说为什么要这样写。好，现在三道都快不行了哈、哦，这个笔法觉得太做作，太干扰到我们的视觉了，所以这个我们淘汰。它没有什么不好的，我就觉得它这边写太粗啊、哦。还有吗？哦，这是赵孟頫的写法啊、哦。赵孟頫应该有两种，哇，主要的没用到。好，那这个的话，它是用应该也是类似魏碑的字哈，斜的写法，但是我是觉得太斜了啦哈，所以这个结构我是觉得好的，我只是觉得说，它算是比较显奇的字了哈。那我们教的话先不要哈，它这边长这边短是对的，但是我觉得太斜。那欧阳询的就是很标准哈，等一下我们来看重点要怎么写啊。
好，我们继续淘汰，好，快一点，这个也不错了，只是我是觉得它的头部也太小了，删除。然后这个脖子太高了哈，这个横再低一点会更好。那这个字跟刚才前面这个也是好看的啦哈，这其实也是标准写法，可以这样写哈。那这两个比起来，这个是比较写比较斜，这写比较平稳一点哈，这个也算是好的，这个也是好的，只是横太斜而已，也没有什么不好的哈。那这个是觉得太正。这个就是跟刚才那个很像，啊，这个好不好看？书法字来看的话，这个结构是对的，只是看起，因为笔法感觉有点干扰。啊，这后来偷偷加了一个子的，因为我记得赵孟頫的很多子都会写成这样子，结果没有诶，子都是这样写啊。因为我们等一下后面讲重点啊，所以我就来套一个这个来讲，这样写也可以，万一写错了哈。好。那这个像是赵孟頫的特殊写法，他这个会拉这个啊，这个拉这个啊，那也没也没不好啊。你如果写书法比赛要这样写也是可以，但是等一下我就会删掉啊。这个也是赵孟頫的，你看他勾的时候也是往下的啊，这个也是赵孟頫啊，这个是虞世南的，好，这个这边太粗了啊，勾也往上勾了不好看。那这个赵孟頫的字往上勾，他的字也是算很特别，这个蛮有张力的。他是往上勾，我们先淘汰掉。啊，这个字有呢也是笔法特殊啊，他这个字往这边勾。好，那这个横呢如果没有弧度，我是觉得，这个字跟其他字比起来是比较不行。啊，这个也是哈，你看这个赵孟，欧阳询是这样写。这个蛮标准的，我是说以这个为标准。这个头部感觉有点大，你先删掉。这个横不大顺，其实它这个写法跟这个也很像了，我们先删掉。那这个也是好看哦，但是我觉得横其实跟它的结构是一样。那赵孟頫我们先留一个，两个。好，其实这边都算是好看的啊。这个留着，这个它虽然写的怪怪，但是我们现在要讲解下面的部分。只要写好看呢，其实就是插在这个位置。这个为什么要？很多小朋友会写很左边，他都是写很长，超过了啊。那其实我们这个要偏右边写才会好看。你如果把这个写到左边来，字就不好看了。所以，当小朋友这个写很长的时候，这个就跟着跑过来的，就会不好看啊。所以记得我教的话是说，这里有一条，这个会有一个中间，大概在这里，这一笔绝对不要超过它。好，如果超过呢，解决的方式是怎样？万一你如果写超过中间了，这个一定要就写在固定右边就对了，这一笔固定写在中间的。右边或中间，不要超过左边。如果你这一笔写超过左边，这个字就歪了，因为谁的关系？因为这个勾的关系，要给它住，不然它会怎么样？哭哭。好，已经时间很久了，我们讲大概重点是这样子的哦，哈。所以大概以刚才的这个表来看，这个尽量写短一点，不要超过中间。啊，中间在这里的中间。那写右偏右可以，因为呢，要给它注，不然它会哭哭。重点就是这样子而已。那使用的中横不用太长，这个勾大概是往9点左右方向，或是往下勾也可以。好，我们介绍到这里哦，已经快10分钟了。